今天我要 PK 一下 High Life、全家还有 Seven 的他们的锅贴。这里就是 Seven， 这里全家，然后最后呢，我们有 High Life 的 High Life 是煎饺，但是呢 Seven Family 是锅贴，所以不是一模一样，但是就怎么说 High Life 没有锅贴，所以只能这样比较。所以现在快晚上9点了，我非常饿所以我先来这个全家的是这样子出来，很不好看。OK， 那没关系，我先拿。好，这是 Family Mart 的妈妈的经典香肉锅贴。这个真不错，非常非常好。应该不能说是比一般的餐厅差，我觉得没有什么差别。我在加拿大，如果是广东人做的锅贴，我觉得他们跟这个味道是很差不多。不太咸，就是有一点油腻，我觉得，就是不太咸。然后这个肉和蔬菜的这个 balance， 我觉得是蛮不错的。然后他们的这个锅贴皮也能说 Q 吗？就是那个 texture 是对我来说是很好，不会太硬，不会太软。好，这么难看的锅贴要放回去。这是 High Life 的煎饺，看会不会比这个全家的好看一点？会不会好看一点？我觉得会好一点，没有怎么说粘在一起，这样比较看起来比较好吃。OK， 没有全家那么好 ，No。有一点太咸，这个煎饺的皮有点太薄，配上这个里面的肉馅，不知道什么原因，我就感觉到这个肉的质量没有那么好。有点像没有完全煮好，就是有点还生的那个味道。说实话，我不会再买这个全家的，我会建议我会再去买，因为这个饺子都是很便宜，都是大概30块。High Life 的不好吃。好，最后有我们的 Seven，
Let's see how it comes out. Perfect. 我就这样子，然后一个出来。Fail. 这个锅贴的皮，我觉得没有全家的锅贴的皮那么好看。好，7-7 ，Let's see it。一般般，我再吃一个。一样逻辑就是那个肉吃起来之后，就那个 quality 有点不太好。然后这个饺子皮太软，不能说不够硬，但是这个 texture 我就不太喜欢，是很软的，软。这个词我觉得很想说软，就是有点感觉是没有熟，还是有点。我会推荐吗？不会。我还有2个我最喜欢的辣椒酱，一个是香辣的老干妈，一个是美国加州的 Sriracha sauce. Okay, so let's see if the hot sauce can save 那个 Seven 和 High Life 的饺子。Okay. So I'm gonna put some here. Let's gotta shake it first. Okay. Wow, 我的老干妈快吃光了。我怎么会吃了这么多 ？Okay. So let's do the family. Let's do the Family Mart one first. So全家，然后 Sriracha, 全家 and Sriracha sauce. Oh my gosh. 很不错。我觉得如果你就把全家的锅贴都吃光，你可能会感觉有点吃腻。所以如果你放一点辣椒酱，我觉得是可以的，是很不错。我觉得不能说是更好吃，但是就不一样。所以 Sriracha 和全家 really good. To 全家 and 老干妈，放了蛮多的老干妈。Okay, let's see.还好，但是没有那么好吃，因为那个老干妈的香辣的老干妈是有点咸，所以把那个咸味放在全家的锅贴上就会太咸，吃起来太咸。然后这个加州的辣椒酱是比较是
比较像是酸辣，所以就不会太咸，所以我会推荐这个配全家的。Okay, then let's now do 7. 越来越饱。OK， 怎么会用了我的手指了 ？Sorry， 没有礼貌，不好意思。OK，so 7 的，配上 sriracha sauce。会好一点，最少这个味道比较好吃，至少也没有那么咸了，然后还是有那种有点酸酸的味道，能接受。如果我就在 7， 然后他们什么的都没了，然后我背包上也有我的 sriracha， 我可能还会买，我觉得是 OK。Okay, this one okay. 那我已经知道，把 7 的，然后把 7 的和加老干妈会不好吃，我已经知道，因为老干妈已经是咸，然后 7 也是咸，但是还是要看一下，看会多难吃。OK， 有点饱，真是有点饱。说实话，我觉得比原味好一点，因为那个原味就很不怎么样，然后这个香辣的味道是不错，所以就加上这个。咸是咸，但是还好，味道会比较好。推荐 ？No， 还是不推荐。Here we go. The very last one. 我真的吃饱，我吃不下了。OK，High Life。OK， 先多加一点这个 sriracha， 我的 sriracha 快没了。先配 sriracha， High Life 配 sriracha。Let's do it. 会好不少。所以呢，这个辣椒酱，什么水饺，什么锅贴，什么煎饺，都会很配合，很配。我推荐。OK，the last one. Let's do it. 老干妈 and High Life. It's better， 因为那个 High Life 的原味不太好吃。Alright， 差不多了我会很推荐 Family Life。Family Life 的锅贴最好吃。我会不会再买 7 和 High Life 的锅贴煎饺吗？不会。然后呢，你们也可以尝试一下这个辣椒酱，然后放在你们水饺上或者锅贴上或者什么的。这个是在家乐福能买得到。家乐福对，是在家乐福能买得到。好的。Excuse me， 好的，所以谢谢你们收看今天的影片。如果你们喜欢我这样子就比较一下台湾的便利店的食物，就请 like 一下
订阅，还有跟我说一下，因为如果你们喜欢，我就可以再给你们多录下来一些关于台湾便利店的菜。OK， 那差不多了，谢谢你们，下次再见。